们住过这么多台湾的民宿来讲，这里真的是非常非常特别的。确实是住进一个雨林的感觉，太夸张了！不敢相信我们竟然画得出这种画，很感动哎，就是看到自己的作品，然后真的挂在墙上，好像真的是个艺术品。嗨，大家好，我是 Celine， 我是 Cynthia， 身为一个荧幕假闺蜜党，我们趁着最近就是没有出国这段时间，就是安排了一个听起来很恶心，但就是属于我们两个人的宜兰闺蜜小旅行。对，但其实已经有点想不起来我们两个上次一起旅行什么时候，因为通常我们拍片就是会想要找一大圈朋友一起出来玩，那我们这次就规定对方不可以找别人，就只有我们两个人要规定自己这样。虽然说我们来过宜兰已经超过100次，真的不知道干嘛，但是我们这次还是决定选择宜兰，是因为我们有朋友推荐我们一间，他说是超级神秘的森林系民宿，神秘到你在 Google Map 上是找不到地址、找不到电话，然后你也没有办法从订房网站上订到，你只能私讯他们的 Facebook， 所以我们就决定，就算一晚上要花1万多块，我们还是要来住，然后顺便分享给你们看看。对，然后除了这个很期待的住宿之外，我们还订了一个一起画画的行程，然后还会一起去果园采水梨。我觉得是一个很适合闺蜜，但也很适合情侣的小旅行啦。对，好，那就 Let's go。终于要来开箱这间Google Map 上没有的，就是你付完钱之后，他才会给你地址，最隐秘的那一种哎。而且它真的在一个你根本不可能会经过的地方，它叫做小雨林 The Mist Gallery 啊！现在的光好漂亮。会有一个在大自然里面。OK， 你好。哇塞，大厅非常的太美，配色非常非常的漂亮。glamping 的感觉，然后我觉得那边比较浮夸。对，像台中有一个植物园嘛，里面就是会一直闪。哇，超漂亮的，确实是住进一个雨林的感觉。而且这边没有冷气，它就是应该是自然的风。那间是什么东西啊？这就是我们的房间门口，是吗？这就是我们的房间吗？啊，这是不是我们的房间？因为我订的，你看我们的房间。哇塞，这是我们两个的人的空间吗？太！不出去吃了吧？应该要叫朋友来这里一起看电影。有啤酒机哦！哇塞，这个太适合我了吧！太厉害了吧！先来一杯，先来一杯吧，帮我装吧。我刚刚说这边有冰箱可以冰吗？他说有一个小冰箱，小冰我们箱对大小冰箱的定义是有什么样的歧义？哦，哇塞，这个绵密的泡沫。我们先喝一杯，再继续开箱，你觉得如何？可以 ，Cheers， 太爽了吧！所以那边是浴室吗？大到觉得需要有馆长来跟我们介绍开箱。对，因为就是会需要，也就是说，它是因为网络上资讯真的超级爆炸少，根本看不到一个完整的开箱。然后仁甫哥他们有拍，但他们去住的是另外一间谷仓房，太夸张了！这个浴室之夸张，而且现在是那个有点小西晒这样子，这个完全是我们两个人可以一起泡的程度。要跟你一起。我的意思是说，如果是情侣的话，对，看泡汤。看一下楼上的房间，这确定是一间双人房吗？
对啊，其实可以加床啊。这可以住到几个人？这边最多的话是4个人。这里看起来都可以睡一个人呢，那边睡一个人，这边可以睡一个人。他们有说那个访客不能过夜，但是可以找人来 party。可以 party 吗？其实可以啊。其实可以的。这超棒，贴心哎！他还有给这种女生用的化妆镜哎。check in 就是他们会帮忙准备足浴。所以他现在去帮我们 prepare 一些就是沐浴盐什么之类的，我们等下就可以在我们的沙发区那边。太爽了吧！这真的是比我预期的还要再更完整一点，因为照片看起来确实已经是很漂亮了，采光什么的都很好，但是进来之后，你包括你闻到的那个香气，还有你听到的一些轻音乐，它就是在很多细节上面都有很用心的在准备，然后服务也非常非常好。对我进来之后，我没有觉得它有那种就是很漂亮民宿的冷冰感。它是一个很温暖，你很像就是被 welcome 进一个人的家里的感觉。然后它其实有蛮多间，就是也是其他间很大的这样，然后也有比较小间，比较便宜一点点。那大家如果就是看到影片有心动的话，就要赶快去他们的官网上面查一下，就是还有没有空。突然间变得一个很贵妇的行程。我们真的是住过超级爆炸多民宿跟饭店的人，但是我们还是被吓到。我们刚非常不理智的就订了1人2000块的欢迎你。对，你很少这样子，我很惊讶，因为我其实那时候他订房的时候，他是直接给我1博20的方案，然后我想说沈一定不会让我花这个钱，然后就他刚刚就说就订房，最近的日子过得很苦我觉得我们难得我们两个出来。他们这里其实有 SPA 室，对不对？对，是额外再加价。你不要再告诉我了。我觉得现在如果 Jenny 跟 Jennifer 在就好，如果 Jenny 跟 Jennifer 在，我们就去按摩。现在正在吃我们刚刚狠下心来花的1人2000块的晚餐，然后刚刚吃了前菜跟汤都还蛮好吃的，都是属于比较清爽的。然后现在这道还蛮特别的，他们是用宜兰在地的小吃叫做一串心改良的，外面用腌过的白萝卜，然后粗的单杆，上面加上咸的花生酱跟番茄，对，就是改良版的一串心。有那个单杆没有，没有，完全没有。那是什么口感？花生酱的味道比较重。OK， 我觉得还蛮好吃，蛮多层次的，就是它那个白萝卜是有点清甜，脆脆的。总是在为了影片吃一些不敢吃的东西。他还是给我弄了很大一块吧，他只是给我用。你不要看花生酱给他看，你不要看。我懂你说的，花生酱比较抢戏。对啊，我也没有吃到任何我怕的味道，蛮好吃的，蛮特别的，蛮好吃的。下一道是鳗鱼饭，但是它做成鳗鱼握寿司，上面还有撒金箔，然后它下面是用宜兰在地的酱油，还有宜兰在地的椴木香菇去做的那个炊饭。我喜欢它的饭外面是烤的有点焦焦的。脆脆的，有点像是锅巴那种感觉。我们的主餐是鸭胸跟菲力，而且你有看它的芦笋，还把它摆成这样吗？很可爱。吃完早餐之后，就很幸运见到这边的老板娘，也是设计这里的人，就跟他聊了一大堆他的设计理念，我觉得一定要跟大家分享。它这一整区以前是一个温室，它是保留它的结构，跟开天井的，然后会有阳光透下来，照片
对，然后那边还会有那个自动洒水，就是真的会有植物园的感觉。老板其实他们就是很喜欢大自然元素嘛，然后这边有几间房间是以洞穴为主，对，这几设计的，对，因为但我们没有住那边就不方便进去拍。然后我觉得有一区超级特别，就是这一区就是我们的门前，对，它就是仿造，就是有一些洞穴，它是没有天花板的哦，所以如果下雨的话是会有瀑布这样子洒进来的。对，所以你是走在这条走廊是会有雨，是会有雨水的。就是你好像有一墙之隔，但是你又住在大自然里面的感觉。对，老板跟我们一样超级喜欢巴厘岛，然后很喜欢东南亚的一些元素，所以他们就想要把这些元素全部都带到礁溪的这个住宿。我觉得以在台湾我们住过这么多台湾的民宿来讲，这里真的是非常非常特别的。真的你有跟大自然共生共存的那一种感觉。对，个人是觉得就是进来的时候就不要再出去了，然后晚餐也在里面吃。对，然后也不止我们这间很漂亮，其实我们刚好有偷偷参观过我们原本在隔壁另一区，就是也是小雨林的另一区，它是那边比较是老屋红砖瓦的那种感觉。对，那一间是我们原本要住的谷仓房型，也很漂亮。我们没有拍，但是就是留给大家，之后就是你可以自己选择最适合你的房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次住的这个阁楼树屋房的心得。非常的，我们这次真的是自费，我们两个包含了昨天的私厨，总共是花了16800块2天1夜。但是我个人是觉得这个钱花的有爽，就是真的有放松度假的感觉，住起来就真的觉得很像到大自然里面有一个暂时的家，很舒服很温馨。那我觉得唯一需要提醒大家的是，如果你真的很怕无敌怕蚯蚓的话，你可能没有办法住花洒领域那边嘛，那个下面是铺石子地。然后因为水下去之后，那些蚯蚓就会起来，所以昨天洗澡的时候就1只2只，然后后来就根本没有发现。对，但总之我们觉得这边非常适合，就是有重要的日子要一起度过的，不管是姐妹或者是情侣，我就觉得真的很棒。是真的会有疗愈的感觉。然后我们等一下就是收一收 check out 之后，我们就剩下最后一个闺蜜行程了。然后在 check out 之前呢，我们想要特别跟大家分享我们现在正在喝的 Nespresso 咖啡，还有我们正在吃的水梨。这个水梨呢，是我们两个昨天来 check in 之前特别自己去采的。我们这次来宜兰，其实是主要的目的是要去参观3星乡的一个富贵田庄。这个农场很特别，是他们栽种蔬果很多都是使用 Nespresso 的咖啡渣做成的肥料栽种出来的，所以我就觉得超级有意义，超级想去看。对，我们其实好像还没有在 YouTube 上面正式的分享过，我们非常非常的荣幸，就是我们今年跟 Nespresso 我们的爱牌是长期的合作，平常就是都很喜欢 Nespresso 的咖啡之外，就是我觉得它是一个我们越了解越喜欢的品牌，因为他们真的对于环境的永续，然后还有这些小农的或是咖啡农的这些照护，其实他们真的是下足了很大的功夫。所以我们现在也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昨天在采水梨，还有了解这整个计划的过程。我真的还蛮感动。这间叫做富贵田庄，它就是有跟 Nespresso 合作的。我们终于有机会可以看看用 Nespresso 的咖啡渣做出来的蔬菜水果长什么样子。然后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一段可能会有点吵，因为这个农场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鸡，他们的鸡全部都是放养在外面的，对，而且是到一些处哦。快乐的鸡。好哟，我们到这个 Nespresso 的有机农场，那我们要来介绍一下，这位是尤大哥，这个农场的主人。园丁，谦虚了，谦虚。那我们两个今天扮演奴仆，可以尽情的使唤我们。要帮我挖土吗？挖土听好像可以。怎样？你有什么不行？挖土他有兴趣啦。现在那个水梨的产季，对对对，一颗一颗的这些都是水梨了吗？这个都是水梨。
这个因为怕那个鸟吃掉，所以会给它套一个袋子。整个咖啡渣弄在农田里面，是不是还在做一些研究？我们有问那个台大的那个教授，因为我们老师咖啡渣是比较新的东西，要慎重一点，做一点试验。像我们1分地哈，一分地是0.1公顷1.1公顷，啊，就这么大，是多大？这个我们这么大。哦，这一区水梨园差不多是0.1公顷，对，0.1公顷1分地，1分地大概是2吨。这个是前年开始，我们这3排我们都有施。然后这边就是这一排先不施。对，我们要先做一个比较。这个水梨很漂亮哎。对啊。在吃之前要先做一些苦工。对，然后是要翻这些土吗？没有，采梨子就好。所以我们先采，然后等一下才要再施肥。对。可是为什么采完之后还要再施肥？我们梨子啊，生完之后这么多小孩，所以我们要给它坐月子。辛苦了啦。梨子也有月子，给它坐月子。我们在采收的时候是连带一起采收。可是那怎么知道它熟了没？哦，这个是看那个，我们偷看一下。你摸摸看是不是滑滑的？滑滑的，对，看起来很欠吃。然后我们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会采一颗回去量它的糖度，很多水分。我们采的时候啊，因为你吃梨子的话，这里会一直滴，一直滴汁。对，这边会最不甜，这里最甜，所以我采就采中央。上面最不甜，下面最甜。对。然后所以测中间就是平均值这样。所以你现在就是把汁放在上面。对。好要看哦。对，你看，要有几度？现在是12。对啊，12度。12度，所以12度算是甜的吗？算甜。对啊，一般你到外面买的梨子大概只有8、9度而已。有甜又很有水分。好，我们来采。我们来采我们今晚的水果吧。不好剪呢。对啊，要用力。剪不掉。我想要直接用砍的。有了，刚好是要采收了吗？对啊。所以今天就是要负责采收完。你以为你真的只是来捡你今天晚上要吃的？没有你用用看，这是真的有点困难。没有，他有挑比较细的给你。我一剪就剪断了。我在用转的，好了，赞。下一个步骤就要来帮水梨树坐月子。施肥的时间，大哥拿一桶，然后就说我们王美负责拿这个美美的就好了，拿一个小盘。我们理肥的时候会给它3桶量，就30公斤。一棵树就要3桶哦。对，我们刚开始只是让它增加有机质而已。1年后让它分解以后，它才会释放那个肥料。1年后才开始有作用。这些树也是1年前就开始用 espresso 的咖啡渣了，这样。它不是马上见效的啦，就是差不多要1年左右的时间。对，你说一棵树要是30公斤 ，OK。来10公斤的咖啡渣 case 啦。这是他平常背单3包都背15公斤，10公斤对他来说很轻松的。大哥，你这样子用这个咖啡渣施这个水梨树，那你有觉得今年的水梨比去年甜吗？今年的水梨比较好吃，病虫害比较少，这是比较甜，真的比较甜，而且大，比较甜。对，比较大颗。那个甜度是像你刚刚不是用那个测量，对，42度去年也是。去年要11度多，所以确实在数据上面也是甜分就是有提高。对。大哥是不是后面有几棵树是没有用咖啡渣做的？对，确实虫就比较多吗？对，那边虫会比较多一点。其实我们刚才采的时候，你看里面打开有蚂蚁啊，那个就是因为里面有虫在里面。虫就是蚂蚁，病虫害就是不是吧？不是，它有一种蚜虫，蚂蚁会搬那个虫到我们树上来。蚂蚁会搬那个虫到树上？对，蚜虫啊，因为那个蚜虫它会产一种它的那个乳汁，它是甜的，蚂蚁很喜欢，所以蚂蚁会养蚜虫。
蚂蚁为了养那个它弄出来的汁液，甘愿把那个虫搬到这个树上，进去那个果子里面。好辛苦哦。对啊，这些蚂蚁好累哦。对啊，这种算是什么病虫害？就是它缺钙质，有钙就会这么漂亮，是不是？对对对，它会像这样黑黑的这样，所以它要有一些像这种有机质，它才有办法吸收。那是不是这颗就是没有用那个咖啡渣啊？对，这种黄黄的生病的叶子就比较多。对，它比较。其实蛮明显的，那一棵树的整个树叶都很漂亮，然后你看这个上面有很多，有没有都是黄黄的？真的哎，这里很明显啊。它有差，是一咖啡渣很厉害。就我们的了解，就是咖啡渣施肥，它的你说功效也就是要等比较久嘛，它不是立即见效的。那化学的肥料一定是比较快，为什么？就是最后还是觉得甘愿多花这个时间还有金钱的成本去弄这种有机的咖啡肥。像那个化肥哦，你施到一阵子，那个整个土壤会变硬，等于是死掉，然后要等差不多4-5年时间，它才能恢复。但是我们的有机肥没有这个问题。因为买肥料很贵，我们主要的那个成本哦，就是工资啦，然后再来是肥料的成本。咖啡渣哦，会让我们那个有机肥减掉1半以上。所以咖啡渣其实比有机肥料便宜。你们给我免钱的那很便宜。所以大家要帮助小农，就是要乖乖跟我们一样去回收你们的胶囊咖啡。那你们的咖啡渣就会变成这些，就是可以帮助果树跟菜变得更营养的肥料。那大哥哪里可以买得到你们的水梨啊？在这里而已。只有在这里哦。对对对。哇，那大家只好来跑一趟富贵田庄，才吃得到我们刚刚吃的那个很好吃的水梨。刚刚有大哥为了让我们两个非常不认真的园丁只做了一点点事情，然后摆出了一整桌的水果，这些全部都是用那个咖啡渣的当肥料做成的。那这个迷你西瓜超级可爱，我要写的脸很大傻眼，真的很甜，很好吃。对，然后所以大家不要小看你们平常回收这些咖啡渣，其实它们是非常非常有作用，然后而且也有很多好处的。然后这个 Nespresso 的全球回收胶囊计划，其实我们两个平常都有很认真的在参与。然后这个计划其实它已经推行30年了，而且我们那时候听到 Nespresso 的人介绍这个计划的时候，其实我们还觉得蛮感动的，因为台湾的胶囊的回收率其实是远高于世界的平均值，所以就代表台湾人在回收这一块的环保意识其实是非常足够的。我觉得你们很棒，要继续乖乖的回收。我们家自己是平常大家都有在喝 Nespresso 的胶囊咖啡，所以我大概平均1-2个月，我就会把这些胶囊全部都拿到 Nespresso 的门市去回收。大家听到要回收会觉得乍听这样很麻烦，但其实完全不会。你只要在你买胶囊的时候可以加购1元，就可以买到这个专用的回收袋，然后它是这种夹链袋式的，像这样的大小，如果说你装 Original 的咖啡胶囊的话，可以装125颗，然后比较大颗的 Virtual 的话是差不多50颗左右。我自己也差不多是1-2个月才需要去回收一次。回收的方式有2种，除了我刚刚说的直接拿到门市之外，你也可以 Google 邮局爱邮箱。那现在据点其实越来越多，有些捷运站也有，所以算是越来越方便的。然后你买这个回收袋的时候，它会附一张小小的回收卡给你，上面就有专属的邮件号码，在爱邮箱的机器上输这个编号之后，就可以列印托运单。那记得要检查你的回收袋有确实密封好之后，把托运单贴到袋子上，再放到机器指示的相对应的柜子之后，关起来就完成了。那 Nespresso 收到这些胶囊之后，就会把你的咖啡胶囊跟咖啡渣分开来处理。那胶囊的部分，他们就可以拿去回收，再做成一些铝制的生活用品，像是铝制脚踏车啊、置物盒啊，还有我们之前收到的原子笔之类的东西。那咖啡渣的部分，他们就是有跟台大的园艺系合作，这些产学合作，包括像是富贵田庄这样，全台湾有超过30间的有机农场，那合作栽种出超过100种的植物跟超蔬级好吃的水果，所以喝 Nespresso 咖啡真的是好处超级多的，推荐给大家。顺便我要问一题，就是平常其实也很多粉丝会问我说，就我们平常自己回收那个咖啡胶囊啊，就是我们有需要自己先处理嘛，因为就是摆在自己家里到回收这段时间，其实它就是会发霉。咖啡渣原先它是事实上它是一些比较复杂的一些成分，里面有很多的纤维素啊什么的，让它的那个养分释放出来吧，事实上要透过微生物去降解。那个发霉其实就是这个动作，所以就是这些细菌其实也不见得都是不好的这样。对，那所以大家在家里其实是不用特别去在意，就是它
发霉了，可能就没有作用了，就是不用这样在意，不用太在乎，不用操心那么多啦，他们会处理，你就把它放到袋子里就好了。好，谢谢帮我们解惑。这个农场的行程好像永远结束不了。不是，我现在整个在大采购，你知道吗？我刚买了1箱水泥，然后跟一些水泥醋什么的。然后他刚刚就说他要拿回家去酿酒，他就说哦，我们这里也有酒。你很夸张，你很夸张。哎，我要回去酿酒的，大概半年后就可以喝水泥 The 酒。 wait is over, the thrill is young. I'm close to coasting under the sun. I got no. 现在来到我们在宜兰的闺蜜旅行的最后一站，在头城车站附近的地方叫做 The Art Palace 艺术殿堂，然后它是跟一间意式手工冰淇淋复合式的画室，然后它就是可以给像我们这种完全零经验的初学者，也可以体验到抽象亚克力画的一个地方。这基本上是一个，如果是我自己安排，绝对不会来的地方，因为我就是那种小时候超级讨厌美术课。你是最讨厌美术课的吗？全部的课很好玩哎，因为我就不会画啊。哦，我应该那种画出来的东西很丑，我只会画那种竹竿人啊。这个就是画室的主人 Johnny， 我跟大家通过一下电话，感觉是一个对画画艺术很有热情的。欢迎你们来，这边是有无框的部分，有分不同的尺寸，然后这边是有含框的，对，那可以看你自己的需求。就是小的是从30，然后最大的是45乘50这样。但我们经常会给我们安排中间的，对不对？这个是对，因为如果画那么大，我觉得舍利应该会疯掉。这个就是老师的画吗？对，没错，那是我的抽象画。那我们也会画到这样子吗？你少，可能会画的比我好。反正我今天是要画给你吗？我也没怎么样。我顶多就会说我不晓得这个礼物。这边还有一些，就是都是我们今天会用到的颜料吗？对，没错，因为基本上呢，现在就是比较主流就是亚克力颜料，因为它是比较最流行的复合式媒材，它很适合就是没有画画经验的人。那在选颜色之前，我们今天有给我们自己个任务，因为我们接下来会各自出国旅行一段时间，然后所以我们就很恶心的想说安排一个桥段，就是我们今天要画一幅画送给对方，然后对，是我安排的。我是还蛮开心的，因为我真的很不会画画，如果可以拿到Cynthia的话，好像听起来还不错。对，我们就是要画一幅画，然后祝福对方的，就是下一趟自己的旅行是可以顺顺利利的这样。对，所以我们等一下会接着跟老师讨论，就是我们这次的画想要的概念是什么。我真的快吐了，我也是快吐了。你先，我先，你先吧，我先去讨论。好，你先去讨论吧。那我先来说，我想要送给舍利画是，就是他是这个月底他就要去非洲3个月，他也会去 Safari 看那个动物大迁徙，然后他也去看龙血目，然后也会去那个蓝洞潜水，就是会去很多种地方，所以我有点不知道该取什么样子的元素。OK，所以因为基本上他要去非洲嘛，对不对？对。所以大草原其实都是比较丰富一点的，我觉得可能就是暖色调。对，那可能还有一些绿色在里面，对，就做一点点缀这样子，所以它整个感觉其实会有点 texture。我们把这些元素呢，等下把它做成一个比较抽象的感觉。然后我还有一个想法是，我想要在这里面加一点点的红色，代表他的就是对这个地方的热情，是荒凉当中，但是它是一个很有 passion 的。OK， 会很抽象吗？非常抽象。我的话呢，因为就是Cynthia很喜欢山，对，然后因为他每次去山里拍照的时候，他是喜欢拍那种山大大的，有一个小小的人在那边，就是可以显示这个山的雄伟的感觉，所以我想要送他的是一幅那样子的画。就是雄伟的山，然后人很渺小，就是很浩瀚，可是它其实在你心中虽然是很小，可是在你心中是很大的，对，这个概念。对，然后就是那种，但是只要你一步一脚印，还是有办法到山顶，是那种人很渺小的感觉，很感动。对，就是因为他之后就是要去欧洲，就是他要去朝圣之路嘛，然后那条路好像要走1个月，对，所以我就是想要用这幅画告诉他，就是虽然这个世界很大，但是我觉得他还是走得完。对，然后希望以山作为
那个背景，因为他很喜欢山。它其实不是一个具象的东西，它其实是你把你自己心里的感动表现出来。对。好 ，OK。好，开始创作之前呢，这是我们的调色盘，然后我们会从里面大概选大概5到7个颜色。老师会用你所选的颜色，然后慢慢的去把这些你想要的一些画面把它勾勒出来。我真的有一种紧张的感觉，我不知道你要画什么画给我。我也很紧张，我不知道怎么画。会紧张到我表达的是一个很抽象的概念。我也是。然后老师就说，蛮抽象的。会挤粉红色给你吗？不可能我可能会把这幅画砸在你脸上。Let's run away to Italy and buy a house next to the sea till years go by. Scappiamo in Italia. 你看起来很苦恼。其实最苦恼应该是老师，这个角色应该是我。While I talk to God about the stars in your eyes and how your lips curve just like the sunrise. So I ask you heart gently, can you be mine to help this hopeless romantic survive? Lately, the moon it 现在在教我用更进阶的方法，像各种层次的绿色在表。所以今天下课之后，你就变成是老师变画家了。OK。对。好。如果开分店的时候再教。都是直上直下。对。可以随着音乐去摆动。随着音乐去摆动。就是它那个颜色刻意不要调的太均匀。对。所以我有纯绿色，有纯灰色，然后上去就会。哇，好美哦！现在只是先做一个打底而已，但我们选了不同颜色的底色。对，先给它长这样子，然后我的画长这样，等下就会先专心画画，然后就来看看1-2个小时之后的画会变成什么样子。这个我要挂在我的床头的哦。给你点压力。我们刚刚打好了2幅画的底，然后我觉得蛮有趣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就是它的是比较直的线条，然后区块比较明确，然后整个发色是比较浓郁的，然后我的是一种晕染的感觉，然后横的。你好像玩上瘾嘞。对、你好像没有理我的意思，我觉得蛮疗愈的。对，就是你不知道自己在画什么，但是好像又画出了一些什么的感觉。是在练魔术我们也是在练魔术。我们已经经过无数次老师的拯救了。对，他真的就是每一次画那个几笔都觉得，就是画又有新的生命。这个金色好适合，点缀的高级了起来。现在是最后的上金箔的时间，好紧张，好紧张。然后一点在绿色跟金色中间。他说用量也都不要太多，如果太多就把它抖掉。你的完成了，我的完成了，我等一下再一起。好，我已经有帮这幅画想好一个名字，等一下一起说。我们2个现在已经完成我们今天的画作了。对，然后现在刚刚我们自己还没有看过裱完框的样子，所以现在老师已经帮我们直接放在翻牌。对，紧张吗？紧张，我也很紧张。对，因为在那里看跟挂在上面感觉是不一样的。准备咯。好，可以。开枪。好 ，OK。哇塞，很漂亮哎！喜欢吗？很喜欢。好美哦！哇塞，好美哦！不敢相信，我们竟然画得出这种画。对呀，而且跟其他旁边也是。对，老师，那是老师的画吗？那边。对。哦。看起来没有输哎。老师，你觉得今天给我们100分？
很感动嘞，就是看到自己的作品，然后真的挂在墙上，好像真的是个艺术品。先来跟我介绍一下你的这幅画啊，真的很美耶。因为你要去非洲嘛，然后非洲就是有非洲大草原，然后动物大迁徙。然后还有你很想看的那个龙蟹树，就是老师帮我一起弄的，就是有加了一些灰色在上面，所以我刚刚看这幅画，我就是把它命名为就是愿你在尘土飞扬中找到自己心里的光。哎呦，就是，对，就是我觉得金色就是光了。对，就是我觉得就这是一趟对你来说很意义重大的旅行，就是我希望你在里面你是很。就是享受这趟，然后就是即使说你有可能会，我自己讲的对，好感，就有可能你会遇到很多的麻烦，然后或者是很多不顺遂的事情，可是我觉得你只要坚持自己心里想走的路，就是会是你要的事情。小黑自己感动了，我真的很喜欢，真的很漂亮。送给你。好，我的这幅画呢，原本的概念是。就是我想要，因为我知道你也喜欢的那种照片，是在山脉中间有一个小小的人，对，就是可以感受到大自然很雄伟的样子。绿色就是你最喜欢的颜色嘛，树，然后草，然后灰色就是土地，然后黄色是我们都觉得在大自然里面很美的颜色，就是显示出，就是因为你是要去那个朝圣之路嘛，就是我想要显示的概念就是世界这么大，然后我们这么小，但是我相信你一定可以走得完。对，然后我原本其实是想要再加一个人，在里面，就是显示说这个是你，然后你在这么大的世界里面的感觉。但是后来加上这些黄色这些小点点之后，就它又很像星空，天上的星星的感觉，再加上一个东西会有点复杂，所以我现在觉得其实我们人就是这些小点点中的其中一个，就是我们其实也是这个大自然的一部分，所以画一画之后就觉得好像也不用再特别加一个人进去，因为我们就是大自然的一份子。我觉得很漂亮，而且我觉得它完全是我心里想的，就是朝圣之路的颜色，对吧？就是蓝天也是很重要，蓝天，然后田园的景色，就是我想要用各种不同绿色，因为我们喜欢大自然的绿是有各种不同，所以就是染了很多不同的绿色，有一些是莫兰迪绿，有些是翠绿，有些是加一点黄色。Oh my god！ 我真是不敢相信你讲的是我好厉害哦！真的是超级有成就感的哎！可以挂在你房间里的吗？可以，完全可以。Is the best thing I have found. You're the best thing I have found.好，我们要结束这趟宜兰小旅行了，然后意外的感触非常的多。对，其实我觉得是一趟充满感动的旅行。就从我们第一天先去的那个农场，看到农场的主人非常用心的对待土地，然后再到去了小雨林跟主人聊天，然后感受到他们用心在生活，然后并且把他们享受的生活具象化，然后让更多的人感受到、体会到。刚刚的这艺术家也是真的让我们尝试去创作我们心目中的样子，对，用心去创作，真的很神奇。就是我没有想过有一天自己可以画一幅抽象画出来，对，真的有艺术家的感觉。我觉得是一个很神奇的2天，就是我们原本其实也是抱着出来玩度假的心情，就是我觉得这趟旅行是真的让我们又感受到了一次旅行，是让我们看到不同种生活的样貌，对，然后包括遇到的人，我觉得也都非常优秀，然后你会看着他们双眼发着光的样子，你真的会被震撼，跟就是有很多的感触，然后你会去想生活，也许还有怎么样子的不同种可能。这一趟介绍的3个地方，其实我觉得真的很推荐大家安排一趟旅行，然后跟我们一样亲自的去走过看过，然后跟这些人聊聊天说说话，我相信对你来说也会有很多不一样的感受，感受一下旅行不只是旅行的感觉。对。
就是好像真的比一场闺蜜旅行还要再触动更感动我们。对，所以就推荐这些地方给大家。然后最后就是喜欢影片的话，帮我们按个喜欢，然后可以把影片分享给你想要一起来这些地方的朋友，然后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你知道宜兰或是全台各地有一些。有没有其他像这样的地方，就是你可以感受到很多很多能量？我觉得这是一场让我们得到很多能量的旅行。没错，好，那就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可以分享给你的家人、闺蜜的伴侣，我觉得都很适合。对，然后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这几个留言，我刚都说过了，是吗？我刚刚完全飞到的，我刚刚说过了，是吗 ？OK， 就是下次见就好了。OK， 好，大家下次见，拜拜。拜拜。我真的完全飞到，我刚刚讲完一模一样的话，然后你又说喜欢的话，啊，太满足了，太满足了。他连这里放的食物都是1/3000的森林，围观苔藓，找回我们曾与自然共享的语言。好强，真的是一个很沉浸式的住宿，很沉浸式哎，那里有一些在偷吃东西的鸡，他跑了！还有这种就是帮车降温的服务啊！我们好像有一个这个民宿永远拍不完的问题，会不会很热？要不要帮你们的车子洒个水？所以他现在真的有一个人站在外面帮我们的车子洒水。这服务真的是，我真的只觉得太神了，非常厉害，非常厉害，真的是把你服务的服服帖帖，就是你。花这1万多块，完全是会觉得值得，而且我们两个都想要再回来，就是住它不同的房型。谢谢。